上也不会太困难哦。那主要就是处理几个问题啊。第一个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尺寸60.32，那60.32是从这一点哈，再到这一点的垂直距离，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先把这边的这个地方先画出来，你可以画一个一个线段哈，60.32，然后再垂直往上，那高度多少你可以多一点点，那再来这边画一个。这个角度啊，这个角度应该是多少？它给我们一个尺寸嘛，所以其实这个角度跟这个角度一不一样？一样嘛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30度对不对？哈，那也就是这一条线长一点，那这边画一条三十度的线，那30度的线的画法非常多了哈，你可以用那个什么，最简单就用什么？其用极坐标最快。好，你极坐标画完之后，这边往这边延伸出去就会有个焦点。那也就是从这个地方这一点哈，这个端点呢，就可以画一个圆。那圆的半径的话是这个尺寸，那上面这个尺寸的话呢是23哈，所以这地方画出来之后的话，那这两个圆画完之后，再处理里面这个圆哈，那里面这个圆的部分的话呢，它距离是24.4，所以其实你往这个地方追踪画一个圆，然后这个圆的。这个部分呢、哦，这个圆的相关的尺寸，它的半径多少？19嘛，所以你画一个19的半径，然后特别注意呢，这边要需要一条线段，那这个线段的话呢，是跟这一条线是怎么样呢？垂直的，啊、哦，所以其实垂直的话，那这个角度应该多少？就是等于是30度有没有？再加90度嘛，啊、哦，所以这个120。那你当然，你画120的这条线段呢，方法很多了哈。你可以用那个也是一样，如果你不用那个建构线的话，你用那个极坐标也可以。那画完之后的话呢，再把这个地方哈，也会有个焦点。那另外一边你可以再拉一下哈，把它拉伸一下。那另外这一边呢，你可以再把它怎么样？这个地方也有一个尺寸，它也有一个相关的尺寸，这边是。这边的尺寸是延伸过来，所以这边的尺寸是多少？等于是这边处理完之后啊，另外剩下的部分就做出来，所以这边处理其实可以从这边画一条线偏移过来，偏移14.15，然后会有个焦点，这边有个焦点，那延伸过来的话就会有另外一个焦点，那它的角度就是30度，这边也是另外一边可以用近色的方式哈，那这样的其他线段把它修剪掉就完成这一题。OK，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。大概的话，第一个哈，这边有个尺寸哦，60.32，那所以其实我们基本上可以先从这边开始画，这边那高。